外面 OK， 现在队友需要我一肩扛起。往下扔。Careful now. No charges left. Going up. Yeah. This side. Last player standing. Joke's over. You're dead. 消了。 Flawless. Defenders win. 消了。啊！被走身爆头，干你在这，等下打一辈子啊，玩下一辈子，修了。超烦路神，哎呦，好烦哦！谢啦，可以玩这个吗？这什么东西？火影之誓大挑战，木叶这个名字是谁赋予的？木叶是宇智波斑，谢谢 Blade 的你的12个月续订，这可以玩吗？12个月变成丑狗阿垮了怎么办？阿庆，小英年有的就因为就是山中影也月光女风，因为听到的是杀了月光女风的是药师兜还是那个、啊？我记得马基也是有应该是药师兜吧？还是马基？好像是马基应该是马基。是谁篡改的？是黑爵。是谁给他移植的？是大蛇丸。日向忍日的咒印叫什么？天之咒印吧？还是笼中鸟咒印？好像是天之咒印诶，还是笼中鸟？不是地支，好像天之还是笼中鸟，应该是笼中鸟。睡土是匪间，这只眼睛是谁的？这一只是右的，哎，对吧？是右的吗？好像如图为吉尾，这是四尾，这是那只美猴王的。阿斯玛临终前将自己的预告书录完。阿斯玛认为玉代表什么？玉代表火影木叶中的孩子们。如图她是培根中唯一的女忍者，她是恶鬼道吗？不是，她是恶鬼道吗？我记得她是畜生道吧？她是玩狗的畜生道。他擅长雷遁，这小队最开始叫做鹰。漩涡向日葵第一次开演是因为玩具熊被哥哥弄坏了。大蛇那是博人传，大蛇丸因为用人体时间被导致战场上查克拉这种颜色，好像是绿色吗？这题有点难诶，